下面我们再接着看 len 的其他的函数 count 这个函数呢，其实就是数数函数。比方说我们要给它传一个字符 a， 它返回了一个2，它的意思就是说 a 这个字符在我们的字符串里边，这里确实太难了，我就把这个去掉。在我们字符串里边呢，它出现了2次，其实就是计数嘛， count 就是计数，它出现了2次。如果说哎，这里我们传一个 z， 它没有的时候呢，它就会返回0这个值，这就是一个字符串的计数函数。大家标一下计数。哎，让我们的这个居中一下计数函数。下面我们接着看 line 点儿 end with 这个函数呢，顾名思义就是说它是以什么结尾。比方说我们这里我们看到它是以结尾是这样的 swfsdf， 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写它是不是以 f 结尾的呢，这个时候就会返回 true， 是否以 df 结尾的呢，也是 true。 比如说它只要是匹配到了我们的这个字符，它就会返回 true， 这个时候我们改写其中的任何一个字符呢，它就会返回 false。 它的意思就是说是否以我们给予的字符串结尾，这就是 end with 的用法。同理呢，有 end with 它就肯定就有 start with， 就是说是否以我们给定的字符串呢开始的时候呢，是返回 true， 不是呢返回 false。 这就叫什么呢，这就叫首尾字串字符串首尾串首尾判断。好，我们下面再来接着看 line 点儿end with find 其实呢它就是返回，比方说我放一个 a， 它就返回我们这个，大家可能忘记了这个 line 这个字符串的内容是什么，反映一下来，它就是说 find a， 就是在字符串中寻找 a 这个字符，返回第一个为 a 的字符的下标。比方说 a 它是第一个字符，但下标呢是0，这时候返回了是0结果。比如我们这里选 S， 它就是1，没有任何问题，返回的是下标。同理呢，如果你传给它了一个不存在的字符呢，这个时候呢它返回的值呢就是负1，就代表说 Z 这个字符在字符串中是不存在的。这就是 find 这个函数的用法。那么有了 find 呢之后呢，我们就还有一个对应的叫 index， 这个时候呢，就比方说我们要，比方说我们用找到了 find， 对，我们用 s 吧 ，s 它返回的是1，这个时候呢，如果我们输出1呢，它就 int of the story， 看一下啊。哦，这个其实呢它返回的是一样的，比方说我们 find s， 它就会返回我们这个找到的第一个字符中的下标。 index 呢也是一样的，也是返回我们这个第一个字符的下标。区别在哪里呢？比方说如果我们输入一个 z， 它不存在，我们的 find 函数呢
返回了一个负一。如果我们在 index 它不存在呢，它就会报错。这就是这两个函数的呢稍微不同的地方，这叫 find 和 index， 这是这两个用法。当字符不存在时报错，这是 index 用法。把这个关掉。下面呢我们来接着看，还有刚才我们说的呢 capitalize 呢这个函数呢是首大写我们的首字母，剩下的字母呢全部小写。同理呢我们还可以全部大写我们的字母，哦，这个时候我们本来就是大写的，所以呢它返回的还是大写的。比方说我这里我们写一些大小写混杂的一些函数，这个时候呢它就发现，哎，它把我们所有的字母大写了。同理我们还可以讲 lower 把所有的字符呢小写啊，对不起，做传了一个参数，它就可以呢把我们的所有的字符呢小写。那么 capitalize 之后啊，其实我们大写首字母呢其实就是为了把它这个字符呢列为一个标题。同理呢字符串中有一个就是 is title，就是判断它是不是标题。比方说如果我是一个字符，首字母是大写的，其他字符全部小写的话呢，它就会 is title， 哦对，这个时候写错了。这个时候呢比方说我们的字符串呢现在是这样的，它认为呢你这个不是 title。什么样的是 title 呢？就是说首字母是大写，其他的所有的是小写。这时候是我们 line 是这个值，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 isTitle， 哎，发现它就变为了 true， 它跟那个 capitalize 呢是完全对应的。capitalize 是把一个字符串呢转化为 title 的那种格式，然后呢 isTitle 呢就判断它是否是这种格式。同理呢，我们就比如说我们把这个字符全部转化为了 upper 大写的方式，我们就还对应的有一个 is upper 判断它是否全部是大写，同理还有判断它是否全部为小写，这是字符串的一个大小写的判断。有些字符串的时候呢，比方说我这里我给它复制一个字符串，比方说我们首尾的时候呢经常会遇到这种，比方说有的呢是换行符，有的呢是制表符或者是空格，这等等这些字符。其实我们在用这些字符的时候呢，我们其实这些空格对我们来讲，或者换行对我们来讲是无效的，我们只想取出这个字符串真正有意义的部分，也就是这些字符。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怎么办呢？我们就用到了一个 strip 函数。strip 函数的作用呢，其实就是把我们如果一个字符串的两端它有这个空格、换行或者制表等等这样的字符呢，它就会替我们去掉，返回一个真正的我们想要的字符串。当然了，如果说你这个中间呢出现了这种空格或什么的呢，它是没办法帮我们去掉的，中间呢是没办法去掉的，它就是去掉两端的，因为我们经常遇到的情况呢也就是两端出现这种空白啊、空格啊或什么，我们认为它是无效的，这是这个 strip 函数。同理呢就是说我们有的呢说，哎，我想去除两端的，但是我此时呢我只想去除右端的，那就是 rstrip， 就是去除右端的空格或制表符。那同理呢像 left strip 就是去除左端的这个函数。还有一个函数呢就是大小写的转换，比方说刚才我们的这里我们这个 line 是这样的，它有大写有小写，
我想对它的大小写呢进行一个转换。哎，可以看到，哎，我们的大写的呢变成了小写，小写的呢变成了大写，这就是这个 swap keys 这个函数的作用。讲到这里呢，基本上我们就介绍了字符串这种变量类型的一些基本的操作，非常多。嗯，下面呢，我再跟大家带着呢一块过一下。首先呢，就是说我们是讲到了这个什么字符串的加法操作，然后是乘法操作，就是我们可以连接字符串，然后或者说连接自己本身几个这样重复的，是加法跟乘法操作。然后我们用到了 len 函数， len 函数可以返回我们的字符串的长度， len 函数。还有我们有一个 add， 我们传进我们的变量去呢，它会返回我们变量的一个身份识别符，可以理解为一个内存地址。这个内存地址呢，可以用我们来判断这两个变量是不是同一个变量。如果它的内存地址是一样的，我们就说这两个变量其实是一个，指向的是一个的地方。然后呢，我们还讲到了切片，比方说我们想取前十个字符、后十个字符，然后说每隔几个字符我们取一个，这里我们取的是二，同样我们三都是可以的，取后十个。如果说我们在后边最后一个不长为负一的话，我们可以翻转我们的字符，单字符这样是不可以进行赋值的。下面就是我们用的函数 capitalize。就是把首字符大写，其他全部小写。center 就是让我们的字符居中，给然后可以呢提供一个字符来填补这些空白的地方两端。再一个就是计数函数，计数就是我们给定的字符在字符串中出现的次数，还有 end with 是否以我们给定字符串开始或者是结尾。find 找到这个字符或者返回它的下标，与 index 是基本是一样的，但是在遇到找不到的时候呢， find 是返回负一， index 呢是报错。还有像把我们的这个字符串呢全部大写全部小写，然后还可以判断是否为全部大写，是否为全部小写，是否是 title。然后我们讲到了 strip 函数，就去除两端的或者是说一端的这个空白字、空字符、空格，或者是说换行，或者是说制表符这些等等等等。再有是最后一个我们讲到的这个大小写的替换。在这里我再强调一个概念，就是刚才我们讲到的说我们的这个单字符啊是不可以进行赋值操作的。单字符这里给大家强调的着重的讲一下，这个地方非单字符是不可以进行赋值的。单字符呢是不可以进行赋值的。这种操作呢，它的意思是说，我尝试修改我字符串中的值，因为前面我们讲过，字符串是不可变类型的变量，所以呢，你尝试进行赋值，其实就是修改的操作呢，是不允许的。那么有的同学呢，讲到这里呢，可能会产生一个疑惑，说我们下面进行了那么大的操作，像改变是手写字母啊，或者说居中啊，或者说我们全部大写全部小写，那这些我们不都是更改了我们的字符串吗？这些不就说明了我们的字符串是可以更改的吗？其实这也不能说明我们字符串是可以更改的。我们这些函数呢，它为什么说全部大写或全部小写了之后呢，我们说它没有更改字符串呢，是因为它是比照着我们原先的字符串重新生成了一个新的字符串。
比方说我大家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比方说哦，这里应该用这个 code markdown 来说，上面我们用到的所有字符串函数都是为我们生成了一个新的字符串，原有的字符串是不变的。我们验证一下，首先比方说我们有个 line 还是说等于你好，这个时候我们看一下 line 的地址是这样的，然后呢我们 new line 新的等于 line 点 upper 是吧，然后我们看一下原先的 line 的地址，还有这个 new line， 大家可以看一下 line 的指针那个内存地址呢是没有变的，我们这里呢是生成了用过我们的 line 呢生成了一个新的字符串，它在我们的内存中呢会重新 Python 呢为我们重新开辟了一块内存，用 new line 呢做了指向，所以说我们的所有字符串函数呢都是为我们生成了一个新的字符串，原有的字符串呢是不改变的。这里非常重要的一点，这里大家应该着重的记一下，就把它列为一个二级标题吧，这样大一点大家可以，确实有点太大了。重点来画一下重点，这样大家着重记一下。这是整个的我们的一个字符串变量类型的一个认识，它的一些常见的用法。